每天五分钟，保守自己常在神恩典中。每日祈祷，伴你今天经历与神相遇的美好。主啊，经上说，凡求告你名的就必得救。这是因为你已经应验了约珥书上的话，说你要将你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。圣灵既然已经倾倒出来在全人类的身上，为此罪人只要向你呼求就必得救。每一个传福音的人，如果不相信这件事，就没有多少用处。圣灵如何紧紧地接近罪人，这件事对于我们所传讲的极其重要。你在天上是远远超过人类所能达到的，但是你来了，这使得真理离我们不远。当我们对人传讲你的时候，我们总是相信圣灵是在那个人身上，正如在创造时期你覆盖在水面上一样。你时刻等候着要将你自己带到人生命里去，你的工作正如白天的太阳。我们只要把窗户上的窗帘稍微打开一点点，太阳光就会涌进来，并且照亮了整个房间的每一部分。主啊，但愿我们从心里向你呼求，圣灵就进入我们里面，开始改变人的工作，使人知罪悔改，并且赐给我们信心，而这一切就是重生的奇迹。我们感谢你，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